目前世界上拥有核武的国家并不多。此前联大上曾提议过要不要禁核，但遭到了五常国美俄中的反对。诚然，核武杀伤力同原子一样，但却是加固国防力量不可或缺的武器。哪怕废料的处理起码要耗费百年时间才能消除对环境的影响，但我方研发的启明星二号装置能够清洁核废料。尽管如此，在没有大规模生产之前，有关核武的管制措施非但没有放松，还加紧了管制。尤其是伊朗作为拥核数量过多的国家，在2015年开始联合国让伊朗签订了禁核协议。当然伊朗也并非半点好处都没落到，起码美方在内的六个国家不能再对伊朗进行制裁。众所共知，美方对能源有近乎执拗的掌控野心，这一点从二战后美方打击全球超过半数的资源重国便可见一斑。这份协议显然束缚了美方在中东的计划，本该能对伊朗进行打击，但因为有协议的限制，导致美方行动束手束脚。美军在叙方势力有着伊朗的手笔，为了报复也为了控制能源，美方顶着舆论压力退出协议的同时，还对全球下达禁令，不得从这国再进口石油。美方还出台了豁免名单安抚其他国家，不过这份名单对第二大石油国以及东方大国来看宛如一张废纸。俄罗斯本身生产的石油足以满足国内的需求，为支持伊朗俄国甚至还减产国内石油，促进伊朗原油的出口，而我方则是无视这条禁令，依旧同伊朗达成石油交易，许是为了回报伊朗，也对两个大国加大了拥惠力度。这样的结果显然出乎美方意料，制裁效果差强人意。美方已经正式宣布在5月2号前全面制裁伊朗，并会收回八个国家具有的豁免权。与此同时，为了不让伊朗有喘息的机会，美方还出动了航母舰队在海上进行扣押油轮，封锁海上生命线的行动，切断伊朗石油出口的决心依然不动。从这番力度来看，可见美方会将制裁进行到底。但伊朗也并非怕事的国家，尤其是背后还有大国当靠山，俄罗斯可以说是美方无法顺利实施计划的阻碍。但同样的，我方作为市场潜力很大的国家，更是美方制裁最大的绊脚石。即便日本、土耳其等所有的国家不再从伊朗这进口能源，但只要我方不停止进口，那么凭借大国的市场，足以让伊朗获得较大的喘息时间。有关于扣押油轮的举动，被俄罗斯专家认为是在挑衅大国的威严。若美军执意如此，彼时开战时不排除第三国的介入。美国就一直是世界霸主，他在全世界范围内广泛结盟，打压对自己有威胁的势力，然后再从自己的盟友那里薅羊毛，以此来维持自己的地位。这种损人利己的态度，让世界各国都慢慢明白了美国究竟是一个怎样的国家。看清美国资本家的真面目之后，很多国家也就不愿意再继续和美国合作，因为美国就是有好处的时候不会想着盟友，一旦需要上刀山下火海了，第一个就让盟友先上。美国的一个基本战略就是在一些问题上让盟友出面，自己在背后支持，所以美国必须要找到愿意为自己出面的忠实拥护者。美国长期以来凭借其强大的军事实力在国际舞台上肆意妄为，而美国和伊朗之间一直都是摩擦不断，尤其在特朗普上台之后，美国撕毁协议后和伊朗的关系就绷紧了许多。对于美国这种自私的行为，很多国家都提出了抗议，就连欧盟都不例外。为了世界的安全，不让核武扩散，签署伊核协议的国家一改往日谁也看不上谁的态度，第一次心平气和地坐在一起进行了会谈。据伊朗媒体5月报道，
中俄英法德五国的代表和伊朗再次探讨了针对美国制裁的应对政策。各国一致认为，通过流动投资和维持石油出口是最好的办法。伊朗为了保证自己的利益不受损，已经向欧盟提出意见，希望欧盟在月底之前能交付伊朗一份保证伊朗利益不受到危害的方案，然后再做出决定是否退出协议。种种迹象表明，各国都在努力地维持住这一份伊核协议。这两年来特朗普的任意妄为给世界各国带来的麻烦已经让一些亲美的国家慢慢离去，现在欧盟也被美国给得罪了，估计以后美国的盟友团将会越来越小。看来美国祖先通过数百年建立的外交之邦真的要毁在特朗普手上了。中国人有句老话，兄弟气于墙外遇其母，而伊索寓言中农夫的孩子们通过一位农夫让三个不团结的孩子们可以分别折断单个的树枝，而每个孩子都不能折断整捆树枝的故事告诉使人们一个浅浅而颠簸不破的真理，那就是团结一致是不可征服的力量，而内讧甚至自相残害就会损害自己，容易被敌人各个击破。5月2日是一个普通的日子，而对于伊朗来说是一个灾难当头的特别日子。从这天起，标志着美国将勒紧一切绳索，采用一切极致手段对伊朗政府和人民进行全面绞杀，以至于死地而后快，不让伊朗的一滴石油流入国际市场，全然不顾伊朗因为石油被禁止出口而对伊朗本国经济造成严重影响，甚至出现民不聊生、社会动荡的严重后果。美国对伊朗的威胁就是以石油禁运为致命武器，釜底抽薪不仅仅在于促使伊朗屈服，更一再以战争手段颠覆伊朗政权。